嗨，大家好，我是小麦。那很久没有做影片跟大家分享目前的状况。在万金石的比赛之后呢，我也正式进入了一个休整期跟调整期。那在这比赛之后，实际上陆陆续续有一些伤痛伴随而来。那包含我现在右腿的一些骨膜的发炎的一些症状啊，以及之前的 ITBS 的这样子的一个症状。那今天的话呢，主要是来跟大家分享一下我在这2个月的时间里面是如何来处理跟认识ITBS， 也就是说髂胫束综合症候群这样子的一个症状。那我又是在实际上是1个月多一点点的时间内去调整好我的这样的一个状态，去可以让我的髂胫束综合症候群以下都会简称是 ITBS。那让这样的一个 ITBS 的这样子的一个症状现在已经完全消失，已经没有任何的问题的这样子的一个过程。好，那首先我来讲一下我当时是怎么发生这样一个 ITBS 的一个症状的。那实际上是在3月16号比赛之后，我还是延续着之前的一些训练的习惯，在隔天做恢复跑，然后甚至是在隔的第2天就跑了一个速度没有到很慢的半马。那个时候的状况其实都没有任何的问题，直到赛后的第4天早上出去晨跑的时候，就发现到12公里吧，我印象中是12公里开始就会有膝盖的这边的一个不舒服的一个症状产生。回台湾之后确诊应该是髂胫束的综合症候群，也就是 ITBS。那当时的一个情况实际上是我当跑到10几公里之后呢，我左脚的膝盖外侧就很明显的会有那种酸酸软软的这样子的一个感觉出现。那再跑下去的话呢，就会是慢慢的会有紧绷跟酸痛的这样的感觉产生。如果再坚持一下的话，就会变成是火辣辣的痛，那会延续到膝盖外侧的上缘跟下缘都会有，那甚至是会到小腿这边一点点的这样的一个位置都会有一些酸痛的感觉。那最后的话，实际上是会造成我整个的膝盖后侧，就是膝窝处的这样的一个位置是酸软无力，根本就抬不起腿来的一个症状。所以当时是在饭店里面的一个情况，就是我记得当天的下午以及隔天，我的左腿是几乎抬不起来的我是都可能会要拖着我的整个腿在那边走路。那当时其实就是一个很严重的一个 ITBS 的这样子的一个症状了。那慢慢的去习惯去了解了之后的话呢，我也是找到了 ITBS 的一些应对的方式，然后以及它的一些可能形成的原理跟状况，那也是今天跟大家分享。那什么样的状况叫做 ITBS 呢？实际上就是因为我们的 ITB 它其实就是一个叫做 IT band 的这样子一个髂胫束的这样子的一个韧带。那它这样子的一个韧带是连接我们的臀部的肌肉以及膝盖的叫做股骨外踝这样子的一个位置，它是帮助我们的腿部在跑步或者是骑车等运动的过程当中去帮助我们一个横向的稳定。那当我们的肌肉是达到一个无力的一个这样的一个情况的时候呢，那我们的 ITB 就是髂胫束就会变得非常的紧绷。那如果是很紧绷，然后又是重复的运动，比如说像是骑脚踏车、登山，或者是像是我们跑马拉松等等这样子的一个状况它就会导致一直会有髂胫束去磨我们的股骨外踝这样的一个位置。原本实际上股骨外踝的那个位置是有一块的结缔组织，是帮我们去阻挡或者说是去缓冲这样子的一个摩擦的。但当我们的摩擦的一个频次越多，或者是髂胫束的这样子的一个紧绷程度很紧的话，那就是给它的压力会非常大，导致它可能起不到任何的作用最后导致我们的髂胫束是直接磨到最后里面的一些神经所以可能会有刺痛、火热的灼痛，然后以及酸软无力等等的这些神经保护的一些症状产生了。好，那当真正如果确定是髂胫束的这样子一个综合症候群之后，我是怎么办的呢？实际上我主要是做了4件事情啦。那第一件事情的话就是减少我的跑量，或者是叫做去抓那个边缘。
因为我当真正确定这件事情之后，后面的每一次跑步啊，我大概都发现，不管是跑的速度慢或快，特别是跑得慢的时候，那我们大概都会是在22分钟到26分钟这4分钟里面，就会有对应的这个感觉，就开始酸酸胀胀，然后膝盖这边就会开始有一点点无力的一个情况产生了。好，那所以第一件事情就是要去找到一个我们这个症状产生的一个边界。那在每一次的跑步或者是训练的这个过程当中呢，就不要去过度的刺激它。当这个症状产生或产生之前，我们可能就要停下来。那甚至是在跑动的过程当中，当时我记得每2公里或3公里，我可能都会停下来去做一下简单的放松或拉伸，然后以及刺激对应的这个肌肉，看是否有正常的运作跟运动。那第二件事情的话呢，实际上就是交叉训练。当跑量没有办法那么大的时候，其实我也蛮担心自己的有氧能力啊等等的这些速度能力或是肌肉会不会有一些影响的。那但是我发现，如果不跑步，还是可以骑脚踏车。我在骑飞轮的时候，或是骑脚踏车的时候，都不会有任何的这个髂胫束的这个症状产生。那因此我就采用了非常多的这样子的一个替代的交叉训练的方式。那一开始我骑20-30分钟，其实就会觉得非常的酸软无力了。也就是说，我大腿跟臀部的这一块的肌肉确实是不太够力的或者是它训练的没有到很到位。那当我慢慢的这样子用3个多月的时间去做这样子的一个交叉训练的时候，那我也是我记得当时的训练数据是可以明显的到1个多小时，都是可以连续不间断的去做一个骑踩飞轮的这样子一个动作。那所以第二个就是交叉训练。那第3个的话呢，实际上是整个的肌力的训练。当我很清楚的去研究了髂胫束的这个引发的症状跟可能性了之后，那我就会知道实际上是我的阔筋膜张肌，然后以及臀中肌的力量可能不够。那如果是这2个力量不够的话，那我就要去强化这2个力量。那基本上是做一些简单的在家里面自己身体就可以完成的一个肌力训练，包含侧卧抬腿这样子的一个动作，就可以去很好的去训练到我们的就是臀中肌。那第4个，实际上呢这个部分是我非常应该要感谢一下台中的吴宗翰医师，他看到我的 shorts 里面看到有一些髂胫束的这样子的一个我的症状的时候他就主动的来联系我说，是不是我的放松跟按摩的某一些的位置是没有找到的。然后去教了我很多放松跟按摩的这个方法，主要就是如何去用按摩球的方式去放松我的臀中肌以及阔筋膜张肌。臀中肌我们其实靠泡沫的滚筒或者说是平时的一些方式都会按摩得到，但是阔筋膜张肌这一块之前确实是忽略掉的，而且如果是用滚筒的话，其实也是很难按摩到。那在听了这个吴宗翰医师的这个建议之后我就赶快去买了一个比较大颗的按摩球，然后是用按压的方式去直接的去针对阔筋膜张肌的位置去做一个按压的这样的一个放松。那当这样的放松进行了可能不到1周的时间吧，那我的这个症状就很快得到了改善。那我真正觉得已经 ITBS 没有什么太大问题的时候，就是4月20几号，也就是说大家花了1个多月的时间就已经解决了这个ITBS 的这样子的一个问题。在整个 ITBS 的过程当中，其实我发现了蛮多之前可能自己忽略掉的一些小问题，也是跟大家分享出来。比如说在我们每天晨跑的时候我们可能会注意去启动，或者说是去做简单的拉伸，去把我们的小腿或大腿的肌肉拉开，但恰恰忘记了我们的臀部肌肉是否真正的被唤醒。那特别是当我们都是用慢跑的方式去做一个热身的话，很长刚刚开始或起步的时候的那个动作完全是靠腿的力量去做这样子的一个调整。因此我这边也是多加了很多关于臀部的肌肉的这样子的一个热身的动作，在我的起跑之前，包含是一些像高抬腿或者说是深蹲再站起来这样的等等的一些动作以及往前或往后的一个
就是摆腿跨步的这样子一个动作，让我可以就比较能够在起跑前就可以把我的臀部肌肉热开，让它醒过来，不会像之前那样就是有点忽略掉臀部肌肉的这个唤醒。以上也是希望目前如果有 ITBS， 也就是说髂胫束综合症候群的朋友们，可以早日的摆脱这样子的一个症状跟痛苦。那希望大家可以开心跑步，快速恢复，享受比赛。谢谢。